Hello， 我是头马。你现在收看的是头马通完那么后手。今天我来到的是今天我来到的是河流，我来的是溪流的溪流源头。其实我自己搭过，基本上吃不太出来有温泉。待会我们就要去爬271阶梯，现在通马的位置呢是在。你有来过南投的溪头吗？所谓的溪头呢，是溪流的源头，位于南投鹿谷乡这边。我人是在溪头的空中走廊，听说这空中步道有高达7层楼这么高哦。今天非常的开心，可以来到溪头。想知道我们在溪头玩了哪些东西呢？影片开始前，别忘了先订阅我的频道，我们就待会见喽。架高的空中走廊全长约180公尺，相当于7层楼高。走在超过半世纪的柳杉林中，有别于一般森林的仰望抬头，反而可以享受着居高临下的新视野，是来到溪头不可错过的景点哦。你看有多高，整个往下看，是非常的美。溪头里面最著名的呢，除了我们刚刚有去到的芦竹之外，大学池是最有名的。溪头以前在日据时代，发现这边的山林生态非常的丰富，也是日本东京大学农学部做了一番研究。丰富之后，这里呢现在也是台湾大学农学部的实验林场之一。为什么这边叫做大学池呢？以前呢是把上面的山林砍下来之后，挖掘出来，湖面并没有很大，人工池在这边做浸泡。上次来这边也是10几年前的事了吧？不过这边烟雾袅袅，人没有到非常的多，蛮不错的啦。如果在这边走累的话，也有这种接驳车可以坐，一个人是60块，可以从大学池也可以到停车场那边去。紧接着我们就要去饭店。现在在我身后的这2只大狮子啊，它是摆在一起的。其实原本它也是分开的，当年的桃枝台风的关系，这土石流啊，整个冲下来到饭店的大厅，这2个狮子已经合并在一起，所以它修复了之后，就保留了现在原有的位置，也是当做重新开幕的一个纪念。可见桃枝台风当时给这边带来多大的影响。米蒂饭店的大厅非常的欧式，整个富丽堂皇的。旁边呢有非常多的古董吊钟，还有一些家饰典藏品。晚餐刚刚我们刚吃完了，东西的样式变化没有到太多，但是它的肉品还是蛮好吃的。溪头本身园区里面的饭店之外，再来比较近的呢就是这一间米蒂饭店了。整体来说，1楼的大厅还是蛮气派的，也有提供茶品的部分。那待会呢，我们再去看看其他地方哦。这边的地毯还蛮厚的，可是整个走廊非常的昏暗，上面有一个小天使，加上3根蜡烛的灯火。我们的房间这次还蛮远的。这间米蒂大饭店是从1993年成立的，到至今也蛮有历史感的。中间呢还经历了921大地震，还有桃枝台风的侵袭，所以一度的停摆。因为这里的海拔还有这里的气候呢，非常的像法国伊米蒂这个小村庄，所以叫做米蒂。
我们这次有2张大的双人床。我们现在看看它的厕所，首先进来会看到橄榄精华润肤乳，然后它的吹风机呢也是属于比较旧式的，可能头发会吹不太干，要吹很久的那一种。再来我觉得比较特别的是水龙头上面的标示啊 ，pub 写的也是法文，像它写的 C 呢，其实是热水的意思。不过这边值得一提的是，楼下有当温暖，喜欢泡大众汤的话，也可以下去哦。那旁边呢，它其实也有附马克杯、热水壶跟矿泉水。冰箱我来看看有没有东西，好，什么东西都没有。我们这个房型的电视我觉得蛮小台的，这台电视应该只有29寸，待会来看看它能不能接 HDMI。整个房间的插头非常的少，除了墙壁上面2个 USB 孔之外，整个床头完全没有插头，它电灯的插座在后面，还蛮不干净的。可能这边很难维持吧。电视底下有一个延长线，虽然有3个孔，可是只有2个可以用。以4人房来说的话，这样子晚上插头根本就不够用。这边还有一个特点是，它有一个小小的窗台，可以面对户外的游泳池，还有一个山林造景。这一次我们入住有特别给我们的小礼物，打开里面看到阿里山的金萱乌龙茶，还有金萱红茶，那就可以来泡茶喝喝看。我们有下去 B 山，有非常多的活动。那游泳池河畔呢，有一个雷射光的活动，他把雷射光打在瀑布上面。不过我觉得变来变去都一样，只是换歌而已。然后现场呢，还有乐团来面表演。休闲设施里面有儿童亲子馆，还有健身房、撞球室。馆内的珍藏都在 B 山。新年的关系呢，所以有灯笼 DIY 的手工活动。如果有兴趣的朋友呢，都可以参加一下咯。时间不早了，我们就期待明天的早餐啦。明天见喽！我是米娜塞。Hello， 大家早安。已经在米提大饭店的游泳池，因为这边海拔蛮高的，夏天来避暑的一个好地方，真的非常的适合团体旅游啊，一家大小来到溪头玩，选择来这边住宿。听说这边还有直升机的降落坪呢。要想想看，这个饭店在1993年成立，以当时来说，这也是非常的厉害。房间上的硬体设备虽然有点老旧，不过有做小幅度的更新。清洁的部分呢，还可以再多多的加强一下。好啦，我是托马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别忘了帮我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。我们就下一个城市见喽，拜拜。原来来到溪头游乐区有2个入口，大家一定要记得自己从哪一个入口开始进来的。像我们刚才虽然有搭接驳车，原本要到停车场，才发现原来这里有第1停车场跟第2停车场，入口也是2边完全不一样。一边呢是从妖怪村那边走进来，另外一边呢是比较旧的一个入口。所以呢，来到这边的话，一定要好好记住一下自己到底是从哪里进来哦。